大家好，我是坝上的云。我今天从内蒙的乌兰布统来到了咱们塞罕坝国家森林公园的七星湖景点。今天呢，也是七星湖第一天对外开放。今年塞罕坝的政策呢是七星湖还有二龙泉，还有萨汗塔，还有亮冰台，还有金莲映日，是对所有的游客是免费对外开放的啊。主播也好久没来七星湖了，一会儿也带大家进去看一下。所有塞罕坝免费的这些5个景点里面主播呢也是最喜欢七星湖，另外七星湖也是最美的。另外从北京天津、秦皇岛、唐山、廊坊方向过来也是塞罕坝也是必经之路。另外，现在从塞罕坝穿行到乌兰布统也是免费的，可以去乌兰布统的路上可以在七星湖这块停一会儿，这块也有卫生间，景色也非常的美，大概停留1个半小时，然后直接进乌兰布统就可以了。七星湖这个位置距离主播家的酒店大概开车也就20分钟的车程，很近。另外，离内蒙交界处大概也就5公里左右的路程。希望乌兰布统景区什么时候也能学塞罕坝国家森林公园，也把景点包括景区免费的向游客敞开。咱们也期待这一天的到来。